玫瑰，没事，没事。Hello， 你在哪里？我今天要加班。每次都说加班，你就不可以早点回来帮我吗？嗯。老公，嗯，不如我们再请个女佣吧。我们已经在等候名单了，可是现在你知道是很难找的。我们可以找兼职的啊，不用住家里的那种。那你找啊，之前那个也是你把他炒掉的，又不是我。哎呀，你都不知道，他在家里都没有帮我。Let's go. It's okay. Do you need 帮忙吗？我在找他的玩具，不知道跑去哪里了。是这个吗？是的，是的，谢谢你啊！你看看我，最近真的很健忘。宝宝找到了，来，我帮你拿。没事没事，我可以的，我可以的。大家是邻居，没事，大家是邻居，互相帮忙是应该的。那就来帮你了。嗯，真不好意思啊。我住在这一座，你呢？我也是哎。那么巧。我住在十四楼，你住几楼呢？怎么以前都没见过你的？哦，我以前一直在国外照顾我那坐月子的女儿，上个星期才回来。哇，你女儿真幸福哎，坐月子还有妈妈照顾。哎呀，你不知道啦，还经常吵架啦。哎呀，这很正常嘛。哎，电梯来了，我们走吧。好。我姓李。如果需要帮忙的话，随时来十三楼找我。我住在角落头那一间。嗯，好的。我叫辛蒂亚。其实我在找一位兼职保姆，不知道你愿不愿意当？哎，算了算了，这当我没说过。辛蒂亚，等一下。
这味道跟我妈妈煮的很像哎，很好吃。我老婆，新的保姆还怎样呢？她挺好的，有她在，我真的轻松了很多。还有，她煮的面味道跟我妈妈煮的一模一样。好了，不说了，我很累了，我睡觉了，晚安。新爹，我不知道如何跟你开口了。我还是决定回英国了，离我的女儿靠近一点。如果她需要我照顾的话，会比较方便。那么快就回去啦？以后我不能再帮你了。但是我觉得你没有问题的，你是一个很优秀的妈妈。那你就放心的回去吧。新爹，晚了，我看我该走了。其实我不知道我自己一个人能不能应付得过来。为母则刚，我相信你可以的。你说的对，我不能一直依赖你。好了，你还是早点回去收拾行李吧。祝你一路顺风，到了那里一定要通知我哦。那我走了，你要好好照顾自己哦，随时有什么事可以打电话给我。老婆，你醒了。医生说你劳累过度，缺乏睡眠。我刚跟老板请了假，来这里专心照顾你。对了，中介公司那里已经帮我们找到一个新的女佣了，等你出院，我们一起把她接回家。也对了，之前不是有 Mrs. Lee 吗？她不是有帮你，为什么你还晕倒？对哦 ，Mrs. Lee。我的手机呢？这几天他有没有找我？没有啊，没有人找你。真的没有嘞。还有，我明明有和他一起拍照的。小猴子大喊着：“救命啊！救命啊！”小王子咚掉进河里。你看，小兔子在哪里？他在做什么？对呀，他在这里。他在做什么呢？还有小猴子呢？跑去哪里了？
没关系啦，我看你太累了，不要看太多了。好，好好休息吧。Your wife has depression. She might experience mood swings and even mild hallucinations. She needs the care and support of her family. Thank you, doctor.什么事？爸爸妈妈都会一直陪着你的。女儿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妈妈会一直陪着你的。